警察，跑，快跑！我不喜欢你。干什么呢？哥，有演上了。妈，战斗刚结束呢。今天休息了。你昨晚几点回来？3点多。啊，跟嫂子还没和好呢。彤彤昨晚打电话来说想你回家，你就跟嫂子道个歉呗。我这挺忙的，一会儿还得开会呢。哎，过来给我。哥，今儿可周日啊。他叫蓝天，生长在警察世家，两兄弟，哥哥蓝海当了警察，是弟弟蓝天超级羡慕的刑警，而他只是一名普通的快递员。你这有几天都没来了啊？来坐吧啊！好，哎呀，
哎，博士，那个行政处长我看完了，节奏挺紧张的，挺好看的。哎，谢谢。哟，小兰，你的手怎么了？哦，没事，刚才摔了一下。哎呀，还是年轻啊！啊，《疑云迷踪》你看过没有？哦，没看过呢。哟，这本书也挺有意思的。啊，来，你看看啊。博士，您不是研究化学的专家吗？怎么会喜欢看刑侦小说呢？你是一个送快递的，你怎么能也那么喜欢刑侦小说呀？好看呗。你这不替我说了吗？对啊。年轻人爱学习，多读书，这是好事啊！来，哎，谢博士。哎，其实我呀，一直想做个警察，但是年轻的时候没好好读书，所以年轻人有梦想，那就是好事啊！哎，博士，那您的梦想呢？我的梦想，我的梦想，那就大了去了。这段时间，在我们辖区接二连三发现新型毒品火冰，这是一种极其容易让人上瘾、危险极大的人工合成幻剂。今天上午，在我们辖区发生的砍人事件，行凶者就是服用了这种火冰，才产生了很多人追杀他的幻觉。上级要求我们加强侦查工作，找到这种毒品的源头。上级通知提醒我们，特别是注意城乡合作部，尤其是城东村。城东村的治安情况，对强制戒毒后复吸的人员，对各种娱乐场所，特别是夜场，我们要加强监管。所以今天下午集中清查行动，取消休假，全员参加。蓝海，哦，大家分头准备吧。不好意思，乱一下。哎，雨欣，雨欣，彤彤怎么样？雨欣，雨欣，雨欣，彤彤到底怎么样了？蓝海，我曾经跟你说过，你可以当我是透明的，可你现在，你连彤彤也当是透明的了吗？我没有，没有。现在几点了你才来？这不开会吗？开会，你天天都开会，你休息也开会。那临时通知的嘛。这会没有你就开不成了。你当了警察8年，你现在连个队长都不是。我爸下午没人照顾我今天必须得回去。今天不行，一会儿还有行动。行动！你对家人付出过什么行动？彤彤的肾源现在还确定不了，你天天都这样，你叫我怎么办？行。
先去看看童童。你走！你走啊！我还是去看看。你走！你走！你走啊！你走了！同志们，案情已经十分清楚了，罪犯就是使用高科技的手段，把秦始皇的钻戒给盗走了。秦始皇那会有钻戒吗？不管了，算他有吧。然后，盗贼沿着暗道一直跑。暂时休会。喂，哥。这样，你一会儿过来一趟，帮我陪一下彤彤。哎，哥，你今天不是休息吗？你哪那么多废话？赶紧过来，我一会儿有行动。什么行动？这是你该问的吗？赶紧过来。好，不问啊！来，要快啊！不问就不问呗。今晚有行动，今晚有行动啊！待会儿你们去到现场，醒目点儿，机灵点儿，听到了没有？有什么事情第一时间向我汇报。哎，还是算了吧。你们啥也不会呀，啊？你们能不能争点气？啊，平时多看看书嘛。我还是得带上我的得力助手。散会吧。今晚有行动，今晚有行动，靠你了。你们两个去那边。好，你们两个去那边。蓝海，你们跟我走。刘总啊，我让蓝天去了，我真的在执行任务。好了，不说了啊，挂了。哎，对了，谁打电话的？我媳妇打电话，家里有点事儿。注意纪律啊！大海，你去3号门守着，只许进，不许出。
菜去了。谁呀？你好，我们是警察。啊，你好。你好，阿姨，我是警察。家里住几口人啊5口人。啊，有没有什么生人来过？没有。没有啊。好，注意安全。好的。如果要是有什么异常的话，及时向我们报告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，行，谢谢。好，不客气。好，谢谢。好。散开。喂，嫂子，哎，彤彤睡着了，我出来找我哥，我哥说有行动。哥，你干啥呢？你怎么来了？你不在医院吗？啊，彤彤睡觉了，我是来找你回去的。哎，你说你多久没看过他了？他想你都想哭了。你赶紧回去，彤彤身边不能离开人。呵呵，你还知道？那你赶紧请个假，跟我一起回医院。你别啰嗦啊，我这执行任务呢，你赶紧回去。你什么态度？什么态度啊？不就一个破行动吗？一个破门，就要你看。小点声。没告诉你吗？执行任务呢，赶紧走。你是不是当爹的？跟我走。你走不走？滚！好，我走，我走行了吧？怎么样？没什么情况。这个环检查了，报给刘科长，这是毛病法，暂时没有人住。队友。啊，好，那我们收队。喂。操！有风。大哥，我没动你的老婆，是他勾引的我。不，是他主动勾引我的。你不是你老公上黑龙江了吗？
他不是我老公。哎，大哥，我今儿真没动他，求你放过我吧！滚一边去，脱衣服！不，是他勾引我的。脱呀，快脱呀！你他妈混蛋！大哥，我不介意。滚一边去，衣服脱了，快脱呀！你混蛋！这几条打死你！哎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你怎么又回来了？你以为我不想走？封路了，不许任何人出入。收到，待在这儿，好好委屈啊！站住！哎，小心呐！一把年纪了，一点都不成熟。南海，人是在你手上跑掉的，你怎么解释？他很可能就是我们要抓的独狼。独狼？行动太失败了，这么好的机会，以你的身手，怎么可能就会让他轻易的跑掉？你在想什么？你为什么不呼叫支援？孙书记，行，你先出去吧。是。他就是蓝海。对。同志们，小天，过来。哎，好嘞。这碟子你扔。好。哎，白博士，蓝天，怎么搞的？怎么在客户家？你不想做了？不，经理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毛毛糙糙的。不是，经理，我送快件去了。哎！小兰，我看你最近挺忙的，我
还好，我就忙着看您给我的书。今儿到我书房，咱们好好聊聊。哎，小兰，来。哎呀，小兰啊，我这也算是你的大客户了吧？那当然。来，坐啊。不是，我给你放地下。哎，好嘞。小兰啊，这个急件麻烦你给我送一下啊，就在市里，很着急用。我看呀，你就别拿回公司分拣了啊！我看你正好顺路，也不太远。当然了，钱我会照付的，你呀就担当帮我一个忙。啊，别，不是，帮您送东西，我怎么能收钱呢？哎，不收钱，这个忙就帮不长久。我呀，还希望你以后经常帮我送件呢。那这样的话，还是走公司的吧，不然会违规的。哎，你不说，谁知道啊？行吧，不是怎么说我就怎么做呗。但钱还是算了，您什么时候需要我，我就什么时候去送。那这样吧，我送你一些商品会的消费卡啊。这个件呢，就按照我给你的地址直接送过去就可以了，不用签收。小心点，丢了可就麻烦了啊！辛苦了。啊，不是，您别客气，我一定帮您送到。那不是，我先走了。你到 A 座1单元，用钥匙打开1503邮箱，然后把这包东西放进去。喂，不是，啊，搞定了。哎，不客气。当当兵的人就是不一样。哎，哥，休息了。你这几天有去陪彤彤吗？喂，不是。哎，好，马上到。哥，我有事出去一下，你要是休息的话，多去陪一下彤彤，知道吗？啊，走了。前2天我不在，托付你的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不是，您放心，我办事绝对负责任，我完完全全是按照您交代的，分秒不差的送到。好，小伙子，有前途。哎，对了，不是，为什么我每次送都没有收货人呢？老是送到那个小邮箱里边。他们都很忙，他们是搞科研的，怎么会因为你这点送货时间耽误他们的事情呢？所以啊，才让你帮忙。这次来是有点东西要送给你啊。啊，右边那2本书是送给你的，那可是国外版，国内没有的啊。不是，太谢谢您了！哎呀，你真的对我太好了。我还得替我那帮老朋友谢谢你呢。喂，哎，好嘞，马上到啊！不是，我有个件要收，我有空再来啊！我先走了。
他呀？大哥救他！我看着他放的。货呢？货呢？好了。大哥，什么货呀？啊，你们搞错了吧？我只是个快递，快递啊，3星快递。走。哎，大哥！你们搞错抓错人了，我是快递员。什么货呀？货找到了，那小子房间里怎么那么多警察的玩意儿？老白，你他妈玩我？你说什么呢？等着给你那快递小弟收尸吧。右边那2本书是送给你的。这小子跟警察还真有点关系。别动！警察！我操！
鉴于蓝海同志工作失职，严重违反行动纪律，经党支部研究并报分局党委，给予蓝海同志停职检查处理。蓝海啊，你也是算个老同志了。上次在你手里跑掉的这些嫌疑人，这次在你家里出现，现场又发现了这些毒品。在你家里发现的这些毒品，就是最近闹得最凶的火冰，你怎么解释？你怀疑我？这么些年，我拼了命的抓坏人，我怎么可能干这种事儿呢？可现在我们最重要的目标在你手里跑掉了2次，单就这个不说，就是在你家里发现这些毒品的重量，要不是全队的警员联名以及教导员和我的私保，你现在不只是停职这么简单了。所长，我还有，你弟弟涉嫌贩毒，现在已经被通缉了。蓝海啊，你去做个交接吧。来插播一条本台刚收到的消息：1月25日，我区公安机关在霞光区龙城街道祥和花园清查新型毒品行动中，发现某单元藏有新型毒品火冰。这种新型毒品具有较强的隐蔽性，吸食者一般由于在吸食后会出现幻觉、极度的兴奋、抑郁等精神病症状，从而导致行为失控，容易造成暴力犯罪。公安机关怀疑有人利用快递渠道运送毒品。目前正在对涉事的快递公司进行调查，同时将加强对实名制快递的监管。公安机关呼吁社会各界和广大群众积极提供有关线索，可拨打110报警电话，公安机关将依规对举报人进行奖励。在医院后面的公园等你。宰了你！告诉我书在哪里？书？什么书啊？过来！白博士的书啊！快说！白博士？你说的是白教授吗？是。快点！把几个兄弟押上车，带走。走。对。
走走走。接电话。喂。对。蓝警官，你好啊，哪位？我是你弟弟的朋友，想请你帮个忙。什么事儿？你先打开手机里的视频看看。你想干什么？我女儿在哪儿？小朋友在医院里太闷了，我带她出来玩玩。你只要照我说的做，不耍花招，保证她平安无事。哎，对了，我这人有时候记性不太好，万一忘记把小朋友忘在什么地方找不到，就不好了。好，你说，你说。手上拿着这个手机，保持通话。走到对面的那辆黑色的车，现在把你自己的手机丢到后面的垃圾桶。打开车门，上车，启动。你是谁？我女儿在哪儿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手不要乱动哦，小公主会找不到的。好，我听你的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打！我呢？大哥，你们搞错抓错人了，我是快递员。别动了，动我就宰了你！告诉我书在哪里？书？什么书啊？
见他。据我所知，小公主的要素阵每周都要透析一次，现在好像不到12小时又要做透析了吧？你说，要我做什么？很简单，你拿着文件，开着车送到我指定的地方，就能见到你女儿了。能不能见到你女儿，就看你的了。好，如果你听着，我女儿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保证让你和你的这些货一块完蛋。你放心，只要货送到了，保证能见到你女儿。蓝天呢？在我这儿。哦，那你把它交给我。理由呢？我让他帮我去做件事情。办事。你看，我会给你吗？咱们俩合作这么多年，没有我，那也没有你的今天。老白，蓝天可以给你，但是帮兄弟做件事儿，只管做，不要问。事儿办好了，自然还你蓝天。说，帮我请他过来，做做客。好。你认识这个人吧？嫂子，嫂子！我妈，你给我出来啊！我妈！别碰他！别碰他！放开他！放开他！放开他！王八蛋！王八蛋！放开他！放开他！蓝天，
我们做个交易吧。好，你帮我做件事，做好了，我就放了你嫂子。要不然，我答应你，我答应你。很简单，你按照我说的地址，把车开到哪儿就可以了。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你现在向着前面大道直走，到下一个路口右转。你现在超越前面的货车，把货车带来我这里，你女儿就可以跟你回家了。请出示证件。来。哟，海哥呀，这么巧。哟，阿鹏，今儿你的班？对，今天我的班。好久不见了，海哥，最近都忙什么呢？挺好的。哎，对了，阿鹏，后边那厢货啊，也是我们的车。咱俩有日子没见了吧？对呀。这样，等执行完这回任务，咱们海边聚，把你妈妈叫上，一起聚一聚。好久没见她了。好嘞，记得带上嫂子，哥。哎，好嘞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喂，你怎么这么肯定？我妈后事都是海哥给帮忙办的。好。我嫂子呢？我什么时候答应你了？带走。独狼，你现在可以把蓝天给我了吧？一个毛头小子，能让你大名鼎鼎的白狼这么牵肠挂肚，看来他对你不是一般的重要。白博士，我们认识这么久了，蒙受您的爱戴，我独狼也算发了点小财。财归财，道归道，这货不见了，这事儿还真就过不去了。
土狼，你相敬不如偶遇，你现在是我的了。虽然我不明白你为什么一定要要回那个小子，出了境，我会给你时间慢慢说，我会好好供着你。走，蓝警官 ，Nice to meet you。我女儿在哪儿？别着急，她现在很好，你是一个好爸爸。彤彤很可爱，我想收她做义女。你不配。可是我有肾，美洲的、欧洲的，还是亚洲的任何地方，绝对新鲜。取个肾，分分钟的事。你只要跟着我，我会在国外送你一套 big house， 荣华富贵，享之不尽。你让我做的事儿，我做完了。我女儿在哪儿？我要带她走。我现在觉得你不是一个好爸爸。你已经被警队抛弃了，放着这么好的日子不过，图什么？就算我脱掉警服，我骨子里始终流的是警察的血，我就绝不会放过一个像你这样的人渣。好，正气。目标就在上头，我们已经锁定了。看来你分析的不错，在医院监控里抱走彤彤的人就是独狼。男孩一定是受了胁迫。好，独狼的尾巴露出来了。好，我们马上行动。可是，蓝海和他的女儿怎么样？这个你放心，在那边有我们的人。之所以一直没有动独狼，是因为上面有更深的部署。我这就通知武警机动大队，配合你们行动。好。蓝天儿，不是让你小子干的好事儿！你为什么在这里？是不是在贩毒？我没有。彤彤呢？嫂子呢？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帮我请他过来。货呢？我女儿在哪儿？别碰他！蓝天，我们做个交易吧。就算我脱掉警服，我骨子里始终流的是警察的血。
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！我没吃饭呢。交给你们俩，光头，给我找！老哥，快点！快躲！白博士！是卧底。还有我。
到底怎么样了？你走啊！你走啊！同志们，很高兴看到有这么多新鲜血液补充到中国人民武装警察队伍中来。加入人民武装警察是光荣的，但是光荣是来自我们肩上的责任。你们所面临的是复杂的国际环境和艰巨的反恐任务，我们要迎来激烈的战斗。希望你们继承前辈和先烈的光荣，肩负起历史的使命。大家有没有信心？有！我在中国人民武装警察，我宣誓，我宣誓，我从中国共产党的领导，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。我从命令，严守纪律，严守纪律，忠于职守，努力工作，苦练军事技能，苦练军事技能，在任何情况下绝不背叛祖国，绝不叛离无敌国人。谁是人？谁是人？什么人？蓝天现在的情况怎么样？我已经介绍他报名参军了，他现在已经是一名武警反恐战士。蓝海不容易，他一直在忍辱负重。长眠在这里的兄弟们，他们都是好警察，他们是共和国的英雄。我想恳求我们各级领导，我们社会各界，还有善良的百姓，更多一些关心我们的公安民警，他们太累了。我们曾经
汗水和忧伤，我们曾经一起疯狂，那是年轻时冲动模样。不管要走多少地方，我都是你后备力量。不管前面多少风浪，都会有我和你一起扛。兄弟情坦荡荡，难过是因为在彼此前方。兄弟情不迷茫，走错路有人告诉你返航。兄弟情气昂昂，共同担负起风雨和阳光。兄弟情在胸膛，一生一世情一场。兄弟情坦荡荡，难过是因为在彼此前方。兄弟情不迷茫，走错路有人告诉你返航。兄弟情气昂昂，共同担负起风雨和阳光。兄弟情在胸膛，一生一世情一场，一生一世情一场。忠义之守，不辱使命，共同干任，自保平安。白丑事，老实交代你的问题。我们曾经一起闯荡，证明过汗水和忧伤。我们曾经一起疯狂，那是年轻时冲动模样。不管要走多少地方，我都是你后备力量。不管前面多少风浪，都会有我和你一起扛。兄弟情坦荡荡，难过是因为在彼此前方。兄弟情不迷茫，走错路有人告诉你返航。兄弟情气昂昂，共同担负起风雨和阳光。兄弟情在胸膛，一生一世情一场。我们曾经一起闯荡，证明过汗水和忧伤。我们曾经一起疯狂，那是年轻时冲动模样。不管要走多少地方，我都是你后备力量。不管前面多少风浪，都会有我和你一起扛。兄弟情坦荡荡，难过是因为在彼此前方。兄弟情不迷茫，走错路有人告诉你返航。兄弟情气昂昂，共同担负起风雨和阳光。兄弟情在胸膛，一生一世情一场。我们曾经一起闯荡，证明过汗水和忧伤。我们曾经一起疯狂，那是年轻时冲动模样。不管要走多少地方，我都是你后备力量。不管前面多少风浪，都会有我和你一起扛。
荡，证明过汗水和忧伤。我们曾经一起疯狂，那是年轻时冲动模样。不管要走多少地方，我都是你后备力量。不管前面多少风浪，都会有我和你一起扛。兄弟